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1月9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產。那麼今天最大的新聞，關於房地產的那無外乎萬科的郁亮辭職。這個昨天下午萬科就發布了公告郁亮因到齡退休，於2026年1月8日向公司董事會提交書面辭職報告，申請辭去公司董事執行副總裁職務。辭去上述職務後，郁亮將不再擔任公司任何職務。郁亮的辭職不會導致公司董事會成員低於法定人數，不會影響公司董事會正常運作和公司的日常經營。公司將盡快完成董事會的補選工作。可以這麼說吧，郁亮的辭職讓這個風雨飄搖的萬科再次被送到了這個風口浪尖，受到輿論的關注。正像網上大部分人所說的那樣，郁亮的辭職恐怕沒有那麼簡單。這個公告說他是因到齡退休，顯得更加是欲蓋彌彰，對吧？叫此地無銀三百兩。從去年1月份，對吧？1月底，我是很清楚的記得，好像就是馬上要過年了，我突然看到說這個深圳地鐵，對吧？入主萬科董事會，那個叫什麼新捷的，對吧？當董事長，然後這個郁亮成為執行董事兼副總裁。我記得當時這個安排，我就說了，他這是一個過渡，也就是深圳地鐵入主萬科，那這個萬科的原來董事會的人不能全部走完呢，这需要有一個就相當於扶上馬送一程，再加上當時那個祝久勝被傳言帶走，當時是傳言但是祝久勝本人也不承認，他還在朋友圈發了一個，對吧？意思他安好，但事後又證明他就確實被帶走了，現在還沒出來呢，所以這個就讓郁亮1年後辭職就變得那麼撲朔迷離，大家完全有理由相信恐怕要不了多長時間就會傳出郁亮配合調查，或許再過一段時間，對吧？也就陪徐老闆登縫紉機去了，這個完全合情合理也應該在預料之中。實際上是標誌着整個房地產行業坍塌，覆巢之下安有完卵。關於萬科的傳言網上非常多，對吧？咱們實際上沒有什麼資料我都是在網上看的，我對萬科這個內部什麼高管我也不認識，咱們就跟着網上這傳言，對吧？爆出來的什麼煙台不有房地產開發商舉報萬科嗎？然後現在是武漢的開發商在舉報萬科，又是長沙的萬科的員工舉報，對吧？還有網上各種留言，再加上最近，對吧？萬科的創始人王石和他那個田朴珺鬧得沸沸揚揚，這最後都是指向萬科這個躺在 ICU 病房裡面的還在抽搐的這個萬科，眼見他起高樓，眼見他樓塌了，對吧？眼見他宴賓客眼見他樓塌了就這麼個事，無非讓網友再次感慨，這個世界就是個草台班子，這些名人身上的光環又掉了一地，他們無非是趕上了風口，抓住了機會，搏了一把，但是最終還是沒能駕馭住自己的命運，隨着房地產行業一起沉浮對吧？至於郁亮有什麼問題，這咱也不知道，我們只能推測，對吧？萬科出了這麼大問題，關鍵它還涉及國資對吧？上千億的，它背後還關係到那麼多保險公司、銀行，就是我簡單點說吧，就是恒大暴雷那吃虧的都是美人債，然後很多理財投資者，很多供應商，對吧？也就是都是韭菜。恒大暴雷影響最大的是韭菜，或者影響更多的是韭菜。但是萬科暴雷的話，影響韭菜也影響，但是更多的是國資，是大頭。萬科後面的銀行非常多，万科後面的保險公司也比較多，再加上深圳国資委、深圳地鐵，对吧？巨量的輸血，它首當其衝的是大頭恒大一暴雷，那些銀行紛紛出來闢謠，對吧？說我跟他沒關係，不受影響，是不是萬科一出事，萬科那邊一傳消息，這邊都是保險公司站出來說，不是我幹的我沒有抽逃資金，對吧？我也沒有逼債，你看都是這樣，說明什麼，對吧？這些微妙之處就說明萬科它的影響不一樣。所以說，那他的這個創始人，包括後面的接任的郁亮，包括後面深圳地鐵的那個新捷是吧？都已經進去了，但是他是不是因為萬科進去了不知道那後面還有包括地方政府的負責人這一條線這一連串人可不少，大家就耐心等待吧。諷刺的是什麼呢？讽刺的是郁亮在7、8年前就喊出的吧，讓萬科活下去，一邊喊着萬科活下去，一邊萬科走向深淵，這個是莫大的諷刺你說這個融創、恆大、碧桂園，對吧？這個叫高槓桿、高周轉，這個叫野心膨脹、賭性強，對吧？這個領導冒風險。那萬科不是萬科天天喊着，对吧？要什麼白銀時代，現在到了什麼黑鐵時代，要活下去，怎麼最後自己還倒下了呢？這個不能不令人深思我看有網友說从保萬之爭到活下去，
他能放下焦慮了嗎？他指的就是郁亮啊。不过萬科的这個現在股價啊，好像不到5塊，4塊9。這個郁亮啊，他還持有萬科740萬股，大概還有3600萬，恐怕受萬科辭職的影響啊，萬科美元債又是暴跌啊。萬科目前已經到什麼地步了啊？但是網上都在傳言啊，傳言這個幾大國有銀行、保險公司，他們都在給萬科啊，在叫展期，大概這個意思吧。哎，但是这都是傳言啊，說這個本來萬科是3個月給銀行付一次利息，但是萬科沒錢呢，現在改成這個別3個月一付了，到12個月一把付，那就也就是意味着這個萬科現在連銀行的這個利息都付不起了，都要求展期。萬科的現金流壓力啊，那是空前巨大，也就是可以說認為是斷流了已經。合併報表就是萬科下面子公司所有的公司合併到一起合併報表啊，現金流賬上還趴着600多億，但實際上呢，母公司的現金及等價物不到2000萬。那為什麼它賬上有600億的資金呢？實際上這都是各個子公司啊在各地的項目資金，那個都是嚴格的受到監管，那都是保交樓資金啊，那些錢你沒有辦法把它挪過來用來母公司去還銀行利息還債，所以萬科報表上啊只有3640億的這個有息負債，這就成了一個壓垮萬科的這個一個叫泰山壓頂呢，他沒錢了，短期償債缺口高達1000億級。應該有很多網友記得我說的，我說萬科他就是要飯，他沒有碗。也就是說，深圳地鐵、深圳国資委即便有錢啊，萬科找不出對應的資產來做抵押，哪怕你象徵性的啊、形式上的資產都找不出來。為什麼呢？萬科是有大量的這個項目，但是他這個項目很多都是在地方上啊，跟人家地方的這個開發商合作的，是合資項目。萬科只是合併這個報表，但是這些項目所有權不是萬科說了算，那你拿這個來做抵押，抵押不了，你只能拿你的這個股權做抵押，它那個股權不值錢，非上市公司股權不值錢的，所以這就會導致萬科它報表很好看啊，報表看好像還不應該爆雷啊，你看看現金還有600億，對吧？到處都是資產，但是扒來扒去的，說挑一塊資產給這個大股東，大股東再貸點款都没有了，這就是為什麼他的這個什麼公開債啊，那債權人不同意他的展期方案，就這個道理，就是他沒有資產拿來徵信，你讓人家怎麼相信你？大家還記得這個融創吧？還有個碧桂園爆雷之前都天天在秀肌肉，說自己賬上還有1400億，怎麼可能爆雷呢？結果過幾天他就爆雷了，賬上有1400億，但是供應商的10萬塊錢他都付不起，就這麼個道理。因為那個錢都是受限資金，受限資金啊，就不是你想花就能花的。再過幾天啊，萬科的這個他不2筆公開債展期1個月又到期了，這個才是對吧？考驗萬科的時候，萬科怎麼辦？是違約呢，還是再往後延？跟債權人怎麼談判？我在想啊，郁亮的離職至少說明這個郁亮他這個過渡期過了，對吧？福山馬也送了一程了，那深圳地鐵完全掌控了這個萬科，接下來啊就是破產重整吧，不要再耽誤時間了。這我一直強調啊，這萬科還是萬科，大家以後還會看到萬科在蓋房子，還會看到萬科開發的樓盤，萬科還是在的，萬科還有保交樓呢，只不過是萬科的債權人、萬科的大股東、萬科的股民，對吧？要重新算賬，就這個意思，破產重整。實際上討論萬科啊，意義已經不大了，因為萬科咱們早就說過了，已經給他定了調子，跑不出這個舌戰星。我們關心的應該是6大央企房地產開發商，對吧？現在目光啊，應該是看向這個6大央企開發商，當然主要是保利、中海、什麼招商，不一一點名啊。那有人就說了，那這個6大央企房地產開發商會不會爆雷？它的爆雷形式會是什麼樣子的？這裡我再做個預測啊，26年、27年，如果這個房子繼續賣不動，像25年這樣的，那麼以保利為首的這些央企開發商將面臨着巨大的資金壓力，主要2個方面啊，一方面就是靠賣房子回籠資金已經很難了，但是他們也有巨額的債務到期啊，也要還呢，他們都有負債啊，房子越來越難賣，房子賣的越來越少，他回籠的資金就少，本來這些開發商他就人吃馬喝的，需要大量的這個費用，对吧？成本要支持它運轉，這個本身就吞噬大量的資金，然後到期的債務還要還，你不還債，利息要還，所以說啊，這個是現金流的壓力，對吧？現金流就像空氣啊，這個是巴菲特說的啊，現金流就是空氣，但你現金流多的時候，你不覺得現金流有什麼用？就像現在的空氣，你可以自由呼吸，好像無所謂，但是一旦沒有空氣了，你就知道了，現金流也一樣啊，一旦現金流斷了，哦，原來这是要命的，就知道它寶貴之處。所以說啊，這些央企開發商第一個面臨是現金流壓力，這個現金流壓力主要就是房子賣不動，房子越賣越少，對吧？2025年一年賣了1000億，那這都是算好的了，1000億房企。26年呢，估計
計變成500億房企，這第一個先進的。第二個就是報表壓力。報表压力是什麼的意思呢？就是大量的壞賬，也就是他也做这個计提啊，因為他手中的物業啊，還有蓋好的房子賣不掉，都在貶值啊。貶值，它報表這個資產這一邊它就縮水，資產這邊是縮水，這邊負債它也沒變化，那不是資產負債率不就上去了嗎？大家懂吧？資產負債率上去，本來你資產負債率是70%，感覺還行，現在不知不覺啊，你啥也沒幹，啥也沒幹，對吧？也沒多吃，也沒多花，資產負債率就上了90%，不是別的，因為你分母小了，它自己縮水了。你本來這個大樓對吧，值10個億的，現在變5個億了，這資產在縮水啊。這是第一個。第二個還有個什麼呢？會造成虧損。本來今年雖然說房子賣的不多，但是我這個對吧，成本控制，我這人員工資下降，裁員，我感覺還行。但是對不起，你資產縮水了，造成虧損。你看你這個資產負債率上升，然後你這個虧損加大。你看保利第3季度不就已經開始虧損了嗎？25年啊，那第4季度肯定虧得更多啊，已經開始虧損了啊。你虧損要加大，那你融資就更難了啊。銀行給你借錢，給你展期，那都是看你資產負債率，看你的這個盈利能力。如果你這個指標一惡化，你融資就難了，你公開發債這些東西都會受限，也就是越渴越吃鹽啊，越缺錢它越融不到錢，它指標在惡化。這個還不算最厲害的，我認為26年、27年這些央企開發商還要面臨一個問題，這個問題其實很嚴重，就是交房即維權。因為你是央企開發商，對吧？你還不能倒，你還得承擔社會責任。好，你這房子一蓋好一交，那業主就要告你。這個道理咱們說過很多回了，因為這房價便宜了嘛，對吧？我当初買的時候是18000，等到你交房的时候，這地方已經變成12000了，哪個業主受得了呢？業主本身他就受不了，結果一看這房子，對吧？跟那個合同上寫的不一樣，縮水了，一次冲好了，外牆脫落了，對吧？電梯好像也不是什麼大牌子的了，裝修標準沒達到，對吧？這兒漏水，那兒有裂縫，你都得賠錢，不賠錢我就告你，最好退房。也就是這個央企開發商啊，會陷入無盡的訴訟，都要告他，要他賠錢。你賣的房子越多，你遇到這樣的事情就越多，是吧？這是不是一個怪圈？這個就是不僅加大了央企開發商這個負擔，而且對他們的聲譽也會造成影響，他房子更難賣，對吧？應該這樣的事情越多啊，大家對你的房子的質量越來越質疑，那房子更难賣，不就變成這麼惡性循環嗎？所以說啊，你從這個3個方面來說啊，26年、27年，我們就看哪個央企啊，他先躺下，不是開玩笑的啊。今天網上有很多這樣的啊，這個維權案例，珠海保利房產數萬消防隱患無人管 ，A 類、B 類、C 類不合格多達數萬處，業主拒收入住卻被追討24萬物業費。哎，這網上很多，本人是保利國際廣場2期業主，哎，是寫了好多啊。總之啊，他主要是說這個保利這個消防不合格啊，這些咱就不說了，具體的原因其實就是這個五花八門。總之歸根結底就是房子便宜了，叔叔能忍，婶婶忍不了，所以這個央企開發商還要面臨這樣的一個壓力。26年、27年啊，這樣的業主關於房子質量的維權會越來越多，而他們更多的要起訴，要告贏了你這個保利，你還得賠錢呢。保利跟恒大不一樣呢，恒大反正沒錢給，對吧？人家連法院的訴訟費都欠着，你保利也不能這麼幹，對吧？央企開發商你的法院的錢還得付吧？所以說你看這是不是對他的現金流是個極大的考驗？所以說啊，咱們以前就說了，恒大暴雷後面就是融創，就是碧桂園，現在這些民營房企，对吧？基本上都躺下了，個別的沒躺下啊，不着急，那是皮褲套棉褲啊，必有缘故，他也扛不了多長時間，装神弄鬼啊，也弄不了多長时间啊，只要这個房子賣不動，對吧？有個2年他也差不多了。那後面就是萬科，萬科現在已經爆了啊，萬科後面就是央企開發商，對吧？我說了不是不爆，對吧？時候未到，它是慢慢傳導，央企面臨着巨大的這個壓力。這個今天很多媒體報道啊，比如說南都灣財社報道，他說住建部重罰1000億央企，中鐵5局被停業整頓180日，住建部一紙重罰震動建築業。我剛才說這是開發商啊，對吧？建築業的央企暴雷的已經很多了，對吧？雖然沒有叫暴雷啊，人家呢不叫暴雷，因為建築業它叫 B2B， 不是 B2C。B2B 反正暴不暴雷你也不知道，它就是裁員唄，欠薪。住建部一紙重罰啊，震動建築業。全國建築市場監管公共服務平台信息顯示，自12月16日起，中鐵5局集團有限公司被住建部實施停業整頓180天，有效期2026年6月14日，涉及具體事項並未公開。停業整頓期間，中鐵5局不得以建築工程施工總承包特級資質承攬所新的工程項目。據了解，這是住建部近年對央企背景建築企業最嚴厲的處罰之一。麻省專
專挑細處斷啊，屋漏偏逢連夜雨。你看咱们前一陣子經常介紹是吧？什麼中鐵、中建幾局瘋狂的這個叫什麼放假欠薪，現在住建部來一個180天停業。這個中鐵5局是世界500強企業，中國中鐵股份有限公司骨幹成員企業，始建於1950年，原為鐵道部第5工程局，1999年改制為中鐵5局集團有限公司，下轄18個實體性子分公司，7個區域總部，18個境外派駐機構以及設計研究院，這也是個巨無霸啊！第一財經日報報道啊，說2025年土地市場2大關鍵詞是規模縮量與點狀高溫。你看這個詞造的啊，規模縮量與點狀高溫。點狀高溫什麼意思啊？就是某些地方還很火熱，叫點狀高溫呢。說中指研究院最新數據顯示，2025年300城住宅用地成交規劃建築面積6.2億平方米，同比下降13.5%，出讓金2.3萬億，同比下降10.6%。雖然整體規模縮量，但在上海、北京、杭州、成都等城市，高總價、高單價、高溢價地塊屢屢刷新。我們關心的是什麼呢？是300個城市啊，這個土地出讓金，也就是賣地啊，咱們俗話說的地方賣地收入2.3萬億，比24年下降了10.6%。24年本來就在下降，對吧？就是繼續下降。住宅用地建築面積下降13.5%，這就是地方政府為什麼越來越沒錢，對吧？欠着工資發不出來，清潔工的工資發不出來，各種應付款付不出來。歸根結底，你看賣地收入少了多少啊，对吧？這個實際上跟咱們家庭是一樣的啊。如果你家裡2個人拿工資，如果今年的收入比去年少了一半，你看你這日子好過嗎？尤其是对吧，沒有積蓄的，政府是滿打滿算的，對吧？它是開支啊、收支2條線是滿打滿算的。你家庭好歹還有點存款，還不慌。如果你沒有存款，你收入下降一半，你看吧。作為我們家庭來說啊，如果收入下降一半，沒有存款，那第一反應就是什麼？把好多錢不該花的立馬砍掉，對吧？實在有必要就開始戒菸戒酒，是這意思吧？然後想辦法去送個外賣，擴充一下收入，或要不擺個地攤，不良嗜好，對吧？要改一改。今天啊，網上有個熱搜啊，叫中國人花60多萬買下北海道3套房。這個文章還是南方周末發起的，他大概介紹的啊，我就不全念了。他說這個一個中國的攝影師啊，以總計63萬元人民幣在北海道購入3套低價房產案例，因房價與國內市場巨大反差，引爆網絡熱議，輿論焦點集中於低價背後隱性成本、深層挑戰以及逃離內捲的現實矛盾。這個所謂的攝影師3套房產包括首套3.5萬元人民幣的170平米的舊屋，實際總支出7萬元，含中介維修費，他把這個作為私人工作室。第2套20萬元房產改造成婚紗攝影工作室。第3套40萬元住宅用於接待朋友。選擇北海道直接原因是當地人口持續外流11年，老齡化達到34%，大量無人繼承的空置房形成低價市場，最低5000元即可購得老宅。這種報道啊上了熱搜，我想談一談我對這個現象的一個看法。如果把日本這個名字去掉，也就是老齡化的地方，房子不值錢，然後你去了5000塊錢就能買一套空置房，都是空的，那我想起了咱們這兒大量的這樣的房子，對吧？鹤崗2萬一套，鹤崗還是地級市，鹤崗人還不少，老年人多，是吧？你要說鹤崗太遠，那行，離北京啊高鐵1個小時，張家口、懷來，對吧？這個河北的懷來，河北的還張家口什麼下花園，那地方離北京啊高鐵就是1個小時，有的開車恐怕就1個多小時，1個半小時，那房子也就10來萬一套，那可是城市啊，不是農村。就是我在想啊，就是為什麼我們很多人跑到日本去買這樣的房子，跑到意大利買這樣的房子，實際上中國就有，他們為什麼不願意在這兒買？就我關心的是這個。或者反過來啊，什麼時候歐洲人或者日本人跑到咱們這兒買這種房子？現在不就是老是嫌韭菜不買房嗎？牛馬不願意買房，天天忽悠牛馬去買房。那如果日本，對吧，或者歐洲的牛馬跑來買房，讓不讓？很多便宜的房子，对吧？很多地方都已經鹤崗化。再進一步啊，為什麼那麼多中國人願意跑到日本去買房，對吧？有的是跑到這個北海道買，有的跑到東京，對吧？他們為什麼要到日本去買房？是什麼原因導致的？怎麼樣能讓他們，對吧，心甘情願的
在國內買房，而不是把國內的房子賣掉，跑到日本去買房，對吧？什麼時候把這個問題給解決掉，那咱們的經濟啊，對吧，也會慢慢好起來，就觸底反彈。但大部分人呢，有點錢就想出國，就像潤，千方百計的把錢換成美金跑到國外去，那你这個地方這就好不了，最後是窮鬼殺惡鬼，對吧？有點才能的人也想着跑，有點錢的人也想着跑，对吧？但我們什麼時候看到啊，媒體天天報道，哎，歐洲人跑到咱們這兒買房，韓國人跑到咱們買房，那經濟就好起來了。實際上十幾年前就是這樣啊，十幾年前很多外資在中國，他們就是在中國買房、買寫字樓。好，我們這期節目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